一时欢情，我记了500年。 醒过来了，那天呀，查玄救你回来的。过去一看，我的大师师傅，你会法术？你们村里是否有一个来历不明的白衣女子？我杀了你这个捕兽人，小白！姐姐，她是蛇妖啊！ 妖怪，天要杀你，人要杀你，道士要杀你，其他妖怪也要杀你。如今我姐姐变成了这个吓人模样，你还喜欢她吗？你要知道，有一天，你可能会后悔。天道无情，天地有规矩，你是人，我是妖。就算人生命数有定。 也要活得自在，小白。无论怎样，有我在。